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倩倩。好几天没拍视频了，这2天严重了。本来上次住了院过后就好了很多，没想到隔了2、3天它又开始，我感觉比上回还严重。上回嘛，它就是发烧，然后咳嗽。这一次它症状又不一样了，这一次它就是胸口，哇，胸口堵闷，又堵又闷。然后呼吸猛得很，有的时候像说话我都不敢说大声了，感觉不行。然后呼吸就是有的时候要靠嘴巴才能呼吸，然后晕得不得了。前2天我都差点摔倒。我也去看，我们就是这个县城的医院，我都看了好几个，好一点的都看了。然后昨天还请了一个专家看，也拍片子啊，这样那样的，感觉去好几个地方，它的结果都不一样。我总感觉没给我找到真正的病因在哪里，所以他就不管用。那一回住院说是肺炎，其实别人又看了片子就说肺上的炎症其实没什么，然后复查的时候也没什么炎症。我们那个人民医院说的是上呼吸道感染，然后昨天请那个专家看又说是变异性哮喘，但是他又不是很严重那种哮喘嘛，但是又有点像。他说我可能要咳好久，关键是头晕起来就不敢做事，我都不怎么敢走，整天就这样躺着，这个也不是个办法。然后我妈就说再吃1天的药，如果再不好就去好一点的医院，就不在这里看了，不在我们这个县城看了，就去3甲医院去看一看。本来最初就是一个咳嗽，然后越治越严重，一直到现在都好久了，1个月都有了，天天吃药，都不见好转。人身体也着不住，然后一直都不能去做一点事情，焦急得很。本来压力就挺大的，再这个样子，再不好我都快绷不住了，真的快绷不住了。我给大家看一看，我就这里我不知道，好堵，闷闷的，又闷又堵，好不舒服。然后出气也不怎么那个，然后就是头晕。如果以前有我一样情况的，就可以给我那个一下，因为我都要求了医生，我去好几个医院检查，我都要求他们做个喉镜呀，照一下气管呀，或者做一个胸片呀什么的，就是好好的把我这一片都给我检查一下，找到原因。哎呀，他们就说不用检查，就拍了胸，就拍了 CT， 拍了胸上面的 CT， 还有查了血，查血上面又显示血液正常，没有炎症。哎呀，所以嘛，查的东西出来又不怎么严重，我就感觉是没查对。好啦，反正看都已经看到这个样子了，也只有一步一步的来。先明天再观察1天，实在是不行，就去市上面嘛，换一个3甲医院看一看。好啦，主要是跟大家报告一下这几天怎么没拍视频，好多人私信，怕我有什么，怕我心情不好啊什么的。心情倒没不好，那个人都这样的，感冒了不舒服，没办法。